南四环紫金山南路旁边的一个城中村，这个村还挺大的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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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。这村里的晚上可热闹，各种小吃。这是菜盒。对，菜盒。菜盒肉盒。咋卖呢？素的3块，肉的4块。素的韭菜鸡蛋，要一个素的。要带的不？不要蛋的，我直接吃了。搁这一会儿我弄。吃啥馅儿？你啥馅儿？肉的3个，素的3个。你想吃哪个你拿。拿一个肉的，拿一个素的。肉的3块。肉馅儿4块。素的3块。总共7块。那个我要个肉的吧。肉馅有茴香肉、大葱肉。我要茴香肉。韭菜的不要了是吧？突然感觉肉的好吃。茴香肉。4块是吧？4块钱。你拿个茴香肉的大葱肉？茴香肉。小茴香，西瓜才加的这个馅儿。尝尝味道咋样？烧嘴不烧嘴呀？哎，是香。哎呀，太烧了，烧嘴烧手。村里卖吃的东西太多了。
啊，那个坑嘞做好嘞，对以后一转就行了。嗯，这也不便宜吧？也不太贵，100一包。100包。嗯，咱这原味的，不含香精。嗯，这个也是烟叶。对，那个是顶级烟叶，最好的，200一包。这是不是拿烟斗也能抽啊？可以抽，不过这不是专用豆丝，这就是装啊，装这的。那豆丝跟这还不太一样是吧？豆丝跟这差不多，豆丝比较细。哦，多少钱呢？那是10块一包的，啊我正选着是15两包的。嗯。人家挣多少钱？人家可能挣80-100块钱，人家。